这个男人是斗罗大陆最喜欢动物的男人，抢了冰火龙王之翼当翅膀，还把10万年的兔子当成老婆，看见别人家的猫就当场抢走，点个双击就把可爱的猫猫送给你。浪哥，我也想要小猫咪。年轻人，今天我就好好教训教训你。是何人敢在此地嘤嘤狂吠？哦，原来是武魂殿的一条狗啊！剑斗罗。莫院长，别来无恙啊！院长，难道他就是那个大战冰火龙王的巅峰封号斗罗？眼下，对不起，小的有眼不识喜马拉雅山。滚蛋！别挡我的路！谢冕下不杀之恩，我这就滚。莫老，你拍卖猫女就拍卖猫女，你还想背着我？小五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那一会你把它拍下来，然后放走好吗？那可不行啊！你不是说心里只有我一个吗？毕竟花钱买的，放生有点浪费啊。没事，这钱宗主付了，他有的是钱。宗主，你对我干嘛？这多好的机会啊！和这小子套套近乎。那现在能放生了吗？啊，这，小五，你还是太年轻了，这江湖险恶，你如果把猫女放了，她落入坏人手里，岂不是好心办了坏事？对啊，我知道小吴你心地善良，最见不得这种事了。心地善良，阿浪夸我了，我好开心。行吧，那就把它带回家吧。谢谢小姐姐，你好善良，还给我穿新衣服。没关系，那我这就去叫阿浪进来了。等等，姐姐，你也是10万年魂兽吗？你是什么人？我叫小新，是10万年魂兽幻星猫。我的左眼破望能看穿任何虚幻的东西，包括人心和真身；右眼幻星可以遮掩气息。那你为什么会被抓到？化形之后，我听别人说这里包吃包住，我想都没想就跟了过来，结果没想到被卖了。有这看透人心的能力，你都能被骗，你可真是个大聪明。小五，衣服换完了吗？哇塞，好漂亮！主人，我靠，不行，鼻血要出来了，我得用星辰诀控制鼻血。我靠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小五，我是清白的呀，我什么都没做呀。我们先回史莱克吧。你说啥？10万年魂兽，黄金瞳，洞察。小新10万年幻星猫化形，因化形变异，保留了一部分兽性，却拥有破望之瞳、幻星之瞳，能够吸收星辰之力。星辰之力对其有着致命的诱惑。怪不得我发动星辰诀，他脸红的跟桃子一样。今天晚上我和小星睡一起，你自己睡吧，我怕你这个禽兽做出什么事。啊，我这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。我的这股残魂中蕴含一部分海神的力量，我将其赏赐于你。你吸收后，带上海神3叉戟，去帮我试探一个男人。到底是什么男人，能够让海神都如此忌惮？你无需多问，记住，你试探他的深浅就行，万万不可拼命。这男人的实力，连我都看不透。这1个月我吸收了海神之力，借用此力量拔出了海神3叉戟，也是时候该去试探一下那个男人了。